两岸统一，有一说一，各位网友好，感谢大家收看《统一集结令》。昨天，拜登是原准备去美国国务院发表他上任后首次的外交政策的演讲。这个演讲是极其重要的世界舆论普遍关注的。但是呢，美国的东部海岸爆发了一场暴风雪，非常大美国的气象部门要求所有的民众都要在家里头避免出现危险。那么拜登原来要去国务院的这场演讲呢，也因为这场暴风雪给推迟了，说是推迟到本周末了。可见美国的这场暴风雪有多么的巨大即使这样舆论也非常的关注这次拜登的演讲，进行了提前的预热报道，很多猜测也不断的出来了。美国全国广播公司就把拜登的这次外交政策演讲聚焦在了拜登是否能够对特朗普的外交政策进行什么样程度的修正。拜登和特朗普竞选的时候拜登就大篇幅的批评特朗普的外交政策，而且表示如果他赢得大选，一定要修改特朗普的外交政策。那么这次拜登会做什么样的修改呢？这是舆论关注的一个焦点。美国的彭博社就预测拜登上任之后，中美关系肯定会有所缓和。但是从拜登上任以来的一些迹象表明美国在亚洲的安全性原则并没有软化的迹象，这是彭博社关注的焦点。美国多维新闻他关注的焦点是拜登会不会结合盟友，跟盟友建立抗中，就是抵抗中国大陆、对抗中国大陆的统一战线、联盟战线会不会形成？我们来分析分析台海问题中美在台海现在紧张的对峙局面并没有消除。我今天从这3点来分析。第一，我个人认为拜登上任之后美国在台海的这种政策应该继续延续博弈的手法。什么叫博弈的手法呢？我们来看这2天世界舆论关注的焦点就是美军的罗斯福号又重返南海了。我们都知道去年美军爆发疫情最严重的就是罗斯福号航母，而且呢这个航空母舰在关岛附近一直是趴窝的。现在美军有将近1/10的海军士兵都感染了新冠疫情。那么在这种情况下罗斯福号还重返南海，可见美国在亚太地区，特别是在南海、台海，美国不会收手的，应该是继续维持特朗普这种对峙紧张的这种手法。由此我们来预测今年美军在台海的穿行、演习、飞跃的力度不见得比特朗普要低，这一点我们要做好心理准备。第二点，我认为拜登在一个中国问题上应该是能够给中国大陆交代过去。也就是说，拜登政府在一中问题上不会触碰中国大陆的底线红线，也就是说中美两国不至于在一中问题上翻脸，因为这个代价非常的沉重特朗普执政4年的时候严重的挑战了一中原则，恨不得特朗普基本上还放出风来要承认台湾美台建交，承认台湾独立，甚至是拉台湾加入联合国，制造一中一台的这种局面。拜登不会走到这一步的，因为如果要走到这一步的话，那就是宣告了中美关系的严重倒退，甚至中美断交。那么中美在两岸的问题上随时可能发生战争。拜登的核心幕僚哈佛大学的教授前一段已经说了拜登心目中只有一个中国，这个中国的首都在北京，美国不会承认台湾独立，他也不认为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这个政策我觉得拜登不会推翻的。第3点就是拜登政府不会对台湾做出什么承诺，明确的承诺。我们都知道去年的时候美国政界学界有一股风潮，要美国在台海政策上要从模糊化战略走向清晰化，但是这个代价是非常大的。什么叫清晰化呢？就是美国承认台海有问题的时候，美国会出兵保护台湾，会协防台湾。
如果美国做出这种承诺啊，这种明确的承诺，等于是把中美之间这个窗户纸挑破了，那等于是逼迫中国大陆丢掉幻想，准备战斗，因为中国大陆没有别的选择了，这个代价实在是太大了。而且美国在台海问题上对台独如果做出承诺的话啊，那么台独就会肆意妄为，就会走所谓的修宪证明建国，这就会把美国拉入台海战争当中。美国我相信没有做好准备。拜登不管怎么说现在来讲他最主要的问题是国内问题、疫情问题、经济问题、盟友问题。拜登上任之后就跟他的盟友打了一通电话包括加拿大、包括欧洲国家、包括日本、韩国。那么拜登在跟英国、法国、德国首脑通电话的时候，都提到了中国。但是美国的这3个盟友在他们的声明中都没有提到拜登跟他们谈到了中国问题。可见拜登跟这些盟友在中国问题上并没有达成共识。德国总理默克尔前不久就说德国不希望看到一个阵营对立的世界，一边是美国，一边是中国，这个让国际社会很难以选择。德国不愿意看到这样的局面。可见拜登想拉着盟友遏制中国大陆，建立反中抗中的联盟，这个不见得能够如美国的意愿所走下去。但是不管怎么说，中美之间现在在台海的紧张对峙的警报并没有解除。我们希望拜登呢，在外交政策的宣示当中，能够给中美关系一个明确的、清晰的政策，至少让台海紧张的局势能够缓和下来。这个对中美关系乃至对世界格局都是有好处的。两岸统一，有一说一，今天跟大家聊这么一个话题，下期节目接着聊。